陈若仪带双子星逛超市，哥哥好动拍出表情包，弟弟安静甜笑超可爱。6月12日，林志颖小十岁妻子陈若仪上线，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一组带双胞胎儿子一起逛超市的照片，并附文写道：祝大家周末愉快，先生你挺会摆 pose 的吗？爱与感恩。哥哥 Jensen 对着妈妈镜头大摆 pose，一只手拿着小熊饼干，一只手背在身后，双腿也是岔开的姿势。除此之外，哥哥脸上的表情也十分抢镜，露出牙齿咬住下嘴唇的他故意做出表情包，丝毫不惧镜头，很是讨人喜欢。不过比起哥哥 Jensen 的活泼好动，弟弟 Kyson 可就安静多了，手拿零食的他两只小手背在身后，嘴上露出甜甜的笑容，小模样十分可爱呆萌。有一次小哥俩一起念唐诗，弟弟 Kyson 就是稳稳当当地坐在椅子上翻书念诗，而哥哥 Jensen 则是不停地走走停停，一个安静一个好动的性格区别一直都很明显。